全民风女神暌违二十年，福建湄洲妈祖来台巡安，首站驾临新北市永和的保福宫，信众挤满庙城，虔诚迎接。保福宫主委林忠龙、永和区长胡和龙也特别出席，与乡亲朋友参与这场难得的大盛事。这次是湄洲妈祖巡安永和区，那永和呢是第一站。那今天早上的八点半呢到九点钟这段时间呢，会到我们永和的保福宫，所以呢，永和地区的各个善男信女呢，现在呢都到了保福宫啊，迎接我们的湄洲妈祖，然后呢祈求呢地方平安、家庭和乐、风调雨顺。在二十年前，那时候我在永和担任市长的时候，这个湄洲妈祖啊有到永和来，哦，那时候，可以说，这个盛况空前呐，啊。那因为大家来拜妈祖就是求平安。那我认为说妈祖很灵应，对我们台湾民众来讲，因为这个信仰，这个是安定我们一个民心的功能。当然，这个对我们大家，就是两岸的问题，应该是没有分彼此。那应该大家对宗教的交流是一项非常和平而且温馨的一个活动。鞭炮四起，锣鼓喧天，许多信徒随着车队踩街到中和广济宫，热情迎驾湄洲妈祖，左手拿手机，右手拿香，每个人挤到妈祖安坐的车队前，就是希望能拍到女神相隔二十年后再次前往台湾巡安四福的身影。从来没有看过大陆湄洲的妈祖，所以我想来看看她的庐山真面目。可是人太多了，民众太热情了，根本就没有办法可以亲自去拍到她。不过能够参与，我已经很开心了。中和广济宫福和宫董事长游延川和中和区长柯清忠率领地方民代各旅里长进行三献礼祭拜仪式，手拿熏香祭拜，再用鲜花、水果、金箔敬奉妈祖，祈求中和一切平安顺利。今天我们有准备好，他们因为时间紧迫，最简单的就是束花香来迎接他们，让我们所有的信众用最诚恳最虚诚的心来请我们妈祖还有我们广济宫福和宫众神来保佑我们中和所有的子弟大家平安快乐。那我想我沿路上一直祈求的莫过于我们的市政能够顺利，莫过于我们区政能够顺利。那今天看到这么多人来拜拜，那个人感觉到非常的一个感动，因为这么多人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信仰，那来到我们广济福和这边也是我们中和信仰的中心，那我想汇集到非常多的人气。那我想今年我们一定会风调雨顺，国泰民安。湄洲妈祖来台绕境祈福长达十七天，吸引信徒争相欣赏妈祖风采，场面盛大又热闹。从二十五号开始到三十号，于北基各地巡安，妈祖神轿上更加设了 GPS 卫星定位，让民众及时掌握妈祖行脚车队动向，全民一同见证宗教界的历史盛会。中嘉新闻综合报道。